胡姐姐唱儿歌学中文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嚟到家胡姐姐唱儿歌学中文嘅时间啦。唔知道今日我哋听咩歌呢？这首歌叫做《口渴的乌鸦》，大家觉不觉得乌鸦实在很聪明呢？现在就等我们学下歌曲里面的中文字吧。乌鸦，你信不信啊？原来乌鸦是很聪明的动物来的。乌鸦，乌鸦，口渴，我好口渴啊，真系要饮多两杯水先得啦。跟我一齐读啊，口渴，口渴，水樽，带住水樽翻学。就唔惊冇水饮啦，跟我一齐读水樽，水樽，石头，呢度有好多唔同嘅石头，石头，石头，撞。你唔好乱咁跑，小心撞亲人啊！跟我读，撞，撞，又系同你玩小游戏嘅时间啊！乌鸦，你搵唔搵到响边度呢？好叻喎！呢个就系乌鸦。咁口渴，你又见唔见到响边啊？帮我指出嚟啊！答得好好啊！呢个就系啦。咁水樽呢？冇错啦，这个就是水樽啦。
石头，你又知唔知响边呢？难唔到你喎，呢个就系啦。撞，你又揾唔揾到啊？冇错啦，你答啱啦。中文字就学完啦，不如而家就等我哋再唱一次《口渴的乌鸦》。诚邀你加入家父姐姐的 Patreon， 或者成为 YouTube 会员，一起为粤语儿歌出一分力啦！